虽不负一世深情，只剩回望太匆匆，此生多少情与愁，只愿与你长相守。无边丝雨细如愁，朝来难与几回眸，你在哪一方停简单吧？哎，我自己可以的，你不用跟我客气了。其实，我之前也是官家小姐。那现在你怎么会？我是良人，梁灭亡后，我被逼入宫为奴，他们都幸灾乐祸。没少欺负我，如果你的身份让他们知道了，只怕也不会放过你的。原来你是良人，我们本来不该至此。梁朝虽小，但尚有良民立足之地。可是梁王他为了一己私欲，不顾我们百姓死活，阴谋作乱，才导致良人今天的大祸。根本就不是这样的。你知道什么？你是魏人。父王，您一心为子民，甘愿受辱投降，但现在却被子民误会。要重洗了，我看今天晚上的饭是没得吃了。你分明是故意的。我就是故意的，我就是看不惯你们这些娇滴滴的官家小姐，什么都不会做。你还想替别人出头？我看你是要讨打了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恃强凌弱很了不起吗？被欺负的感觉怎么样？再让你欺负人啊！啊！要再欺负人！既然殿下关心未央姑娘，为什么不进去看看？虽然我心里相信她，
可是杀害母妃的真凶还没有找到，叫我如何面对他？既然不方便出面，那我待会儿跟这里的管事宫女说一声，让她好好照顾一下。李未央，干什么？住手！是他先动手的，分明是你。我有眼睛，自己会看。你进宫才一天就给我惹麻烦，看来我要好好的管教你了。来人，掌嘴二十。哎，住手！奴婢拜见两位殿下。殿下怎么会到这样的地方来？是不是有什么吩咐啊？本王来看一位朋友。朋友？殿下的朋友一定是贵人，怎么会来这样的地方呢？你既然知道未央是贵人，怎么还敢对他动手？啊，奴婢实在不知道。今后你知道该怎么做了吧？啊，是，奴婢知道了。没事，我们走吧。啊，君儿，你似乎忘了一件很重要的事吧？我没忘，杀母之仇，我怎么会忘？好，好了，好了，都去干活吧。殿下，小的先下去了。多谢殿下。殿下其实不必如此，未央早就有做宫女的准备。我们一起经历这么多风险，你又送了我这个平安符。在我看来，我们已经是朋友了。我怎么会眼睁睁的看朋友受苦？你还带着这个平安符？我就是靠着它打胜仗，平安归来的。这个符这么灵，我一辈子都不会丢了的。殿下喜欢就好，只是，殿下帮了未央这么多忙，只怕未央没有什么机会可以再报答殿下了。不必想那么多，困境只不过是暂时的。我认识的李未央不会这么轻易放弃。不错，希望就在明天，绝不能轻易放弃。对了，有一件事不知你知不知道。俊儿很快就要和李长乐成亲了。殿下，这个南安王简直太过分了，居然让您等了一天一夜。我将迎娶李长乐。殿下，这是母妃的遗愿。明日我将面见皇爷爷。李未央不是已经放出来了吗？你还来找朕有什么事？请皇爷爷恩准孙儿迎娶尚书府李长乐小姐。你是怎么了？犯糊涂了？孙儿很清醒，迎娶李长乐是母妃的遗愿，孙儿必须完成。你知道你现在要迎娶李长乐会有什么后果吗？母妃的遗愿，孙儿必须完成。哎，这是无可救药。
真名。大小姐，都下去吧。母亲，我终于如愿以偿，要嫁给高阳王了。如今，我就是他最亲的人了，就是他的妃子。李未央被贬为奴，在宫中受尽折磨，母亲也算是出了一口气。母亲，您醒了，您真的醒了。殿下终于接受我了，是他亲自向圣上提出要娶我的，长乐好开心。母亲，你一定要快点好起来，然后参加我和殿下的婚礼。小姐，夜深了，该休息了。李未央没事了，我费尽心机，到头来还是白忙活。可是李未央被贬为宫奴，我们以后想要对付他就更容易了呀。是吗？他在宫中，殿下要见他就更方便了。蓉儿，你可知道，眼睁睁地看着别的女人一点点一点点夺走你心爱的人的关注，那是一种什么感觉吗？我知道那比任何刑罚都残酷。是阿母之仇，我怎么会忘？你来这里是为什么呢？是为了告诉我你依旧恨我吗？是为了告诉我你与李长乐的婚事吗？未央，我会尽我自己的全力让你永远都快乐，我会珍惜你胜过珍惜我自己的生命。当初的誓言你都忘了吗？几许繁华落尽，谁知彼为你回丹青。父王神灵在上，今日孩儿拓跋浚带着心爱之人前来，不管前途有多么的艰险，愿我们白首同心，永不分离。只剩回望太匆匆，此生多少情与仇，只愿与你长相守。无边赐予细如愁，朝来看雨几回眸，你在哪一方停留？天若有情亦无情，到最后要分离。你轮回的印记落在我眉宇，直到有一天不能呼吸。Thank you.
水不负一世深情。只剩回望你的女儿啊，总是口是心非，以后你说的话我一个字都不信。只愿与你长相守。嗯，我你你我我们我准备向黄爷爷请求两件事。第一件事，我要请黄爷爷为我们赐婚。这些不用姑娘忙，姑娘还是歇着吧。不用了。哎，别别别，我找人替你干。姑姑不用这样，我是被罚来这里的，若姑姑不能做到一视同仁，又何以服众呢？殿下这样的朋友，我都忘了，你个战败的良奴还能知道什么呀？你，你们忙去吧。是。李未央，高阳王妃向圣上请旨，希望你这个当妹妹的能参加她和高阳王殿下的婚礼，并将这件嫁衣亲自给她换上。圣上已经恩准，令你今日服侍高阳王妃大婚。去换身衣服，跟咱家走吧。身为婢女啊，是不能走正门的。不过我们大小姐说了，这王妃的嫁衣一定要走正门。还愣着干什么呀？这府里你都这么熟了，还要我给你带路呀？小姐，您的嫁衣到了。过来。
伺候我穿衣吧。我要你来。我已经向皇上请旨，今日你任由我差遣。李未央，你想抗旨？未央不敢。未央服侍大小姐更衣。我现在是高阳王妃，是未央服侍，王妃更衣。你说我美吗？高阳王殿下，啊，不是，现在应该叫做夫君了。夫君亲自向皇上请求许诺，你是不是很意外啊？上天是公平的，是我的，永远是我的。那些想要跟我抢的人，一个都不会有好下场。李未央，你告诉我，我现在是什么身份？高阳王妃。什么？你大声点，我听不清楚。高阳王妃。再大声点。高阳王妃。殿下，该穿喜服了。今天，我将背弃我心爱的女人，和另一个女人成亲。这一生，我和未央，或将形同陌路。我再也没有资格关心她的喜。爱乐，承德，我问你，喜从何来？殿下，长乐以后不能在长辈身边，尽孝了。希望父亲、母亲、祖母，一定要好好保重自己的身子。哎，长乐呀，你以后啊要好好的服侍高阳王殿下，莫要怠慢，明白吗？长乐明白。长乐，进了王府，一切举止行为都要注意，是夫如是妇，要谨记。母亲，长乐呀，以后娘不能随时在你的身边，你
定要好好照顾自己。这是娘送给你的，希望你和高阳王殿下琴瑟和谐。谢谢母亲。你一定要保重身子。不孝女未央，给祖母和父亲请安。哟，这是怎么说的？你不是北凉公主吗？怎么还一口一个未央的？不要叫我父亲，我没你这个女儿。祖母，哎，今天呐是大喜的日子，只管为长乐贺喜，其他的事情啊就别计较了。老爷，迎亲的队伍来了。啊，长乐，去吧。嗯。二姐，你还好吗？我明白你心中的苦，是妹妹没用，什么都帮不了姐姐。我没事，不用担心。你来扶我上岸。我是不祥之人，高阳王妃不怕带来不幸吗？你说什么呢？毕竟你我姐妹一场，你送我上岸才有意义。像如一抹褪色的山河。
下狼灰的水墨，往事不如烟，恍然间江山为你萧索。的我来不及相濡以沫，褪色的山河留下狼灰的水墨，往事不如再拜人间江山为青春退后，断崖为谁寂寞？你口是心非的话，爱恨坚持，我奈何什么？翻白。如果有来生，我等你的执着，飞越究竟为。心中退后，断崖为谁寂寞？你口是心非的话，爱恨坚持，我奈何什么？啊，我等你的执着，飞蛾究竟为？李未央，回去吧。未央，殿下。中常侍，本王还有事。殿下请便。这是太子妃临终的遗愿，不要怪君儿。我没有怪他，我和他终究没有缘分。
夫人她怎么样了？长乐，夫人，阿柔，长乐。夫人，阿柔，夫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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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醒醒，夫人，夫人，夫人去了，夫人，阿柔，阿柔。夫人，你看看我，夫人，夫人，殿下，该接喜帕了。请殿下、娘娘用喝锦酒。都下去吧。是。殿下，你知道我等这一天等了多久吗？殿下。对不起，长乐，我去书房睡。殿下，和你成亲虽是母妃遗愿，可母妃刚去不久，我还有忠孝在身，请你体谅，早点休息吧。殿下，殿下，我们还没有行结发之礼。死了还要妨碍我的事，这是怎么了？
洗衣服洗个没完了，把咱们的活全干了。不管了，睡觉去。朕为了救未央而娶了李长乐，母妃会不会怪儿臣？只是儿臣始终无法相信未央会害母妃，这其中定有阴谋。夫君，昨晚睡得好吗？我还好，你呢？还习惯吗？这里以后就是长乐的家，有什么习惯不习惯的？今日是我嫁进来的第一天，我来给公婆上香。赶快捡起来，这些可都是娘娘的陪嫁首饰。是。不自觉能牵你小手。